很多人一咳嗽就着急，跑去药店被推荐一堆药，钱没少花，咳嗽却还是止不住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咳嗽的原因很多，几乎所有肺部疾病都可能伴随咳嗽症状，用药不对症不仅没有效果，还可能耽误病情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便宜药姜胆咳喘片，它是中西结合制剂，不管是痰饮阻肺引起的咳嗽气喘、痰多清稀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导致的长期咳嗽都能用。里面的干姜能温肺散寒，地龙能清肺平喘，氯化铵可以帮助化痰，中西药合用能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大家记住了吗？